Hello，各位观众，感谢持续收看奇哥大哥其他这一家。今天2021年7月9号，星期五，星期五的晚上，生活奇哥感谢各位持续的收看，记得喜欢、订阅、点赞、点分享。生活奇哥每天找一则新闻做分享导读，那可以让各位观众朋友可以听到更多的一些新闻。那由于抢匪呢，这2天都在测试小鸡模拟器的 PS2 的游戏哦。如果各位观众朋友有兴趣有要了解的话，再去生活奇哥另外一个频道。游戏抢匪去看一看。那另外的话，伊莎米勇气有个伊莎米过往的频道哦，过往直播哦，然后底下我都有贴网址哦。如果一样喜欢的观众朋友，到底下点击网址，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个现场直播日落哦，或者日出。那因为晚上的时候我会过往让他去做直播哦。那如果说像之前有一些日食、月食哦，那我都会把它收集在那边，未来有机会都可以回去观看直播的画面。那带入今天的主题哦，各位观众朋友可以记得，我们底下都有相关的网址可以做连结、做点击，像热门搜寻也有点击的网址。那我们今天有看到蛮多新闻的，有针对股票，还有诈骗的假消息，像第一个美股，第二个4大部会振兴再加码，这是假消息。篮球的太阳对公鹿，那棒球最近有打蛮多的国外新闻还有一些运动频道，大家可以去观看更多的内容。好，那今天看到第6则新闻是 PS5 了。有关游戏的话，我们就玩 PS5， 还有 LOL 兆丰银行宣布冠名赞助因为只有1则新闻。如果喜欢的观众朋友，点击下方网址再来看更多的一些内容啦。好，那近期既然说微解封啊，其实全台湾的每个县市的规范又不太一样。那有的人还是担心出问题，所以还是很多都是尽量用外带、外卖、外送也是担心说今天如果有人群聚染疫就很麻烦了。所以各位朋友没事还是先少出门吧除非不得已啦，真的像有些要买家用品的或买一些生活必需品的就一定要出去买，所以就注意清洁卫生吧。好，那我们今天讲 PS5 的新闻呢，第1则新闻由心头壳New Talk 新闻这边的一个分享心头壳的新闻由刘法楼综合报道。解锁新知识 ，Sony 在传内部人员白反 PS5。那 Sony 人员再次搞错自家主机的正反面上图为正确的摆放方式，但是不是很多人都把它立成像空距离星器吗？不知道，反正每个人的做法不一样吧。那他们现在讲的意思不晓得是大概什么样的状况这边有很多广告可以看。美国论坛网站有人发现 Sony 的人士今天在公布 PlayStation 宣传片中将自家次世代主机 PS5 放反目前该影片已经遭到紧急下架。去年开卖至今的 PS5 在全球大缺货的状况下，成了相当稀有的神秘主机能真正拥有一台幸运的玩家可说是少之又少，而它的曲线型因为一台很贵啦，2万多还3万多那而它的曲线型外壳又让许多人分不清正反面。那 Sony 今天9号的凌晨 po 出一张宣传短片，片中一对父子正在游玩主打父子情谊的冒险动作游戏《战神 God of War》。略有眼尖的网友发现，画面中的 PS5 摆放方式上下颠倒了。好的，那你看一下这边有没有？这边是它的一个照片，黑色在左边。小的在右边，黑色在左边所以变成这才是正的，反的可能就变这样子了各位可以看到左下角被摆反了。那其实正反面它好像不影响吧，一般他们不是用立着的吗虽然Sony 它紧急的把它下架下来那但却已经遭手脚迅速的网友备份起来。而值得一提的是，这其实并非 Sony 员工第一次摆反自家主机PlayStation 的工作负责人的一个人于去年12月贴出一段自家宠物猫带他游玩时爬上萤幕捣乱影片，而专注细节的网友们就注意到片中 PS5 同样被放反事后他将 PS5 路径的部分裁切并重新播上了推特那针对 PS5 主机持续缺货的状态他们的 Sony 总裁吉田宪一郎于上个月Sony 集团股东大会上表示公司将在下一个财政年度加速目前供不应求的 PS 主机供应量
并实现超过2260万台的一个年销售。那这个数字在 PS5 体系上主机的一个销售史上意义非凡。PlayStation 历代主机中年度销售最高的初代主机 PS1， 在1998年就销售了2260万台。那 Sony 将努力将2022年财政年打破 PS1 历史销售的记录。所以我应该会去有意想法来测试一下 PS1 能不能玩因为我之前测试小机的话，好像 PS1 都会挂掉。那也不知道是为什么。那它的广告页真的很多很多喜欢的观众朋友一样可以点击下方网址来看他们更多内容。那你说它的 PS5 主机白反呢，到底是不是策略呢？还是故意打广告呢？还是引发酸民的键盘杀手呢？这我们都不知道。所以因为很多商业技巧，很多传播的一个方式，我们也不知道到底他们是怎么去做的。那一样。喜欢点击下方网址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些新闻内容，看到我们的 New Talk 新闻。那第二则新闻这边是由 EZONE 的一个游戏频道新闻我们放大一点，因为也是第一次搜索到它的网页了。那游戏消息啊，多款 PS5 注目更新黄浩然报告，他们黄浩然的一个记者。那我们看一下公开新一季的一个直播节目，介绍了 PS5 注目游戏的更新消息。那这边有 7-11 便利大日子全线77折可领取它的5折优惠券。下一页一样，观众朋友一样点击下方网址可以进来看它的网页，有更多的一些内容。那是 PSVR 专用的 MOSS 新作因为 PS5 有 VR 专用，让你 3D 实境去游玩。那这边还有一个全新原创多人游戏让他去体验。游戏的基本为射击动作玩法及单人及多人混合 PVE 及 PVP 不同的节奏玩法，画风也见得独特主题是拯救濒危的街机游戏，玩家可使用大量独特武器及能力组合打出夸张的效果正式版预定2020年推出。那我看一下，应该是每个游戏的下方是小老鼠游戏是这个，那这个是全新多人。那中土风格的 RPG 预计7月27号这边可以进来，可以单人或2到10人。其实 PS5 就是可以连接到网络上那网络上当然是跟一般游戏主机有差异的因为网络上的东西真的是无远弗届。那任何人任何世界都能玩，就跟我们之前玩麦块一样，麦块的时候你不管在哪个地方都可以去玩它的游戏。那动作游戏它确定9月7号，一个玩家扮演拥有强力机器手背的兔子，打出一条血路，拯救火炬城。各位观众，后面还有汉字就是中文字体，有没有？所以他们做的是针对世界性的，才会让一些玩家看得懂。那再来的话，这边是写说是款有东方风格的大逃杀游戏，以30人为上限。那如果最近有看到网游啊、手游，很多都是这样子，大逃杀，还有东方风格。其实每个时节，你知道跟对风潮，你就会红就是去玩想玩的东西顺便去跟到人家的流行。那这边有动作游戏所以各位玩家可以看到，这边说明了很多，还有这个飞行的游戏，那还有按此重温节目所以记得点击下方网址可以回来看到我们这个 EZONE 更多的一些新闻频道。那我们标题有写到说它的那个国产单机游戏由新浪新闻也好久没看到了。以前新浪是我们小时候常常在用的一个频道新浪网，那它现在一个叫新浪新闻一样点击下方网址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些说明内容，你才可以玩到更多想了解的东西。那一样国产单机暗影火炬9月7号登陆 PS5、PS4 平台。那北京新浪网7月9号的晚上6点45分的一个报道由这个独家代理，有刚中文字的这个有没有兔子的各位玩家有没有看到？记得我们刚刚分享的有没有中文兔子这个背后有中文字的，就是原来是我们国产的游戏。那于9月7号正式登陆海外PS5跟 PS4 平台，售价29.99美元，将近30美元
那$30你再乘上30，等于是900，将近1000的游戏。那预购已开启哦，购买《暗影火炬城》可同时获得 PS5及 PS4 双版本。那此次呢，《暗影火炬城》公布发售日的全新预告片亮相在 PlayStation 全球上面的活动哦，预告片基于 PS5实机录制，展现了游戏最新风貌，可以在 B 站观看高清 4K 版本哦。B 站记得哦，这边都有网址可以去点击。那如果有喜欢的观众朋友，一样点击下方网址可以看到更多哦。这边写中国之星的计划。那入选项目标的美术乃以渲染风格、3D 写实主义的画面的场景、人物细节有东方美学的柴油朋克城在海内外玩家群体中都有极高的期待度啊。那作为一款银河恶魔城游戏暗影火炬城为玩家提供了自己的设计无缝相连的地图以及无数隐藏的房间、密道、捷径搭配战斗解谜和平台跳跃相结合的核心玩法，玩家探索火炬城的沉浸感和游戏玩性大幅提升。面对瞬息万变的战局和形态各异的玩家要充分利用铁拳、砖头和电鞭启动战斗风格迂回的武器见招拆招，灵活组合方可在游戏中战无不胜在游戏中无往不胜那一样这边有很多相关的新闻内容一样喜欢的观众朋友点击下方网址可以来看到我们更多的一个分享内容。那生活奇哥最后这边还是要感谢各位持续的一个收看记得生活奇哥每天都会找新闻来做分享那有想说想聊的话都可以在我们底下做留言，那只要我有看到我就会做分享或做研究，像人家问 PS2 一样，我都会在游戏抢匪那边做一些游戏分享。那最后感谢持续看到最后的观众朋友们，记得订阅、点赞、点分享。那今天的 PS5 国产单机游戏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各位，拜拜。